一拜，请求开地顺利。来宾们焚香祈福，接着共同持铲动土，祈求皮诺内普乡卫生所重建工程顺利完工。县长周春明表示，卫生所历经时代变迁，卫生所任务转型及因应高龄社会的需求，现有老旧办公厅设已不敷使用，为提供更优质的医疗照护服务，县府除编列预算外，也向中央争取经费补助，重建内普乡卫生所。内埔乡是一个53000多人的人口，那因为 COVID-19 的关系，大家也充分的认识到这个卫生所在地方公共卫生还有预防保健还有各项的一些非常非常重要的守护我们乡亲健康安全的一个责任。那县府这边呢也体认到在内埔卫生所有重建的必要，所以经过密定呢，最后我们选择了内埔国中没有再使用的一个校地，那也谢谢内埔国中的一个协助。县府表示，新建的卫生所为2栋现代风格的建筑，其中1栋地上3层的建物提供医疗门诊、预防接种、卫生教育及社区心理卫生中心，另1栋地上1层建筑物提供日照中心，将规划出合理、流畅、方便的平面动线，打造内埔乡民良好的健康医疗环境。后续的一个卫生所，我们是有一个3层的主要建筑物，那中间有1楼的卫生所，还有2楼办公室，3楼是心理卫生辅导中心。那另外右边呢，有1栋1楼的日照中心，将来能够做我们长照的使用。我想这样子将近600多坪、700坪的一个公共空间，将来就是守护我们乡亲、内埔乡亲健康安全的第一线。旧的我们的卫生所，当然停车不方便。老百姓不管是之前 COVID-19 要打疫苗，还是现在很多的老人家的疫苗接种，停车非常的不便捷。那么在新的社馆建立之后呢，它能够结合日照，能够结合卫教很多的福利措施，它精进我们乡民的健康医疗方面，我相信将是非常的有帮助。新建卫生所预计于115年竣工启用，整合社区照顾服务体系资源，营造支持环境，落实连续性照顾。县府表示，未来内埔乡公所以崭新的软硬体设施设备、优质的专业人力和多元的医疗保健服务，将为内埔乡民提供更优质的健康医疗照顾服务。记者张如英、杨正义采访报道。